点点关注不迷路。去过澳洲的朋友都知道，澳洲对生物种的进出入管控非常的严，因为担心新的物种对原有生态体系的破坏。那这么做的效果如何呢？出发点是好的，但当澳洲 XX 泛滥成灾，政府头疼，这样的新闻标题不绝于耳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思考，这个所谓的生态平衡真的是人为可控的吗？每一个华人都能准确地表达出螃蟹有多好吃，虽然外壳很硬，但蟹肉鲜嫩可口。如果碰上产卵的母蟹，黄油油的蟹膏更是好吃到炸。但土澳们最近在为螃蟹的问题此犯了难，不是买不到，而是多到吃不完。这不禁让小编想起旧时那位家境贫寒，靠吃大闸蟹度日的上海市民。在我们眼里这是炫富，在土澳眼里就是一个头两个大了。1945年上海贫困家庭靠大闸蟹勉强度日。近日维州渔政局宣布，部分海洋区域遭到了欧洲绿蟹的生物入侵，因此采取如下措施。除了菲利普港的潮间带以外，全维州的欧洲绿蟹任意抓，不限量，能抓多少是多少，抓了不许放。这个所谓的欧洲绿蟹全名叫 European Green Grass， 类似我国的青蟹，眼睛周围有凸起，最下边的蟹腿扁平且锋利，蟹壳呈绿色，腹部区域呈橘色。不要以为这种蟹肉香好吃，它对生态环境有着极强的破坏力。第一，它速度非常快，这样一来觅食迅速，也让它变得难以捕捉。第二，它食量很大，几乎什么都吃，饿起来连其他品种的同类也是盘中餐。起初澳洲的垂钓爱好者喜欢用活的绿蟹做诱饵来钓鱼，垂钓过程中诱饵难免有些脱落，万万没想到这是放虎归山的行为。绿蟹能吃又难抓，再碰上没什么天敌，这才导致了物种泛滥，影响生态。虽然维州渔政局此前专门设定陷阱捕捉绿蟹，但效果不是特别好。为什么？实在是太多了，捕捉的速度根本赶不上他们繁殖的速度，关键时刻还是得靠群众的力量。所以政府动员大家积极抓蟹，免费不限量的抓，能抓多少抓多少。中国网友们表示愿意帮助维州政府解决眼下绿蟹泛滥的难题，只要包路费就行。不要以为这次的欧洲青蟹是个巧合，细数这些年的经历，你会发现澳洲真的是一个神奇的地方，随随便便就会造成物种泛滥的情况。当年澳洲人喜欢打猎，为了增加打猎的乐趣，引进了一小批的兔子，谁知道小兔子到澳洲一看，我的乖乖，全是青青草原啊。于是兔子的繁殖速度远远高于猎杀的速度，造成了兔子泛滥，大批量捕杀的兔子。政府无奈只能指望引进兔子的天敌狐狸来控制兔子的数量，结果又造成了狐狸的泛滥。因为狐狸刚到澳洲那会还会抓兔子，但是兔子跑太快了难抓，所以狐狸转而去吃其他更容易抓的物种。这波拆东墙补西墙的操作也是看醉了。小编只想说，既然兔子太多了，吃啊，干煸、红烧、油炸，哪个不是完美的解决办法？真是暴殄天物。不仅兔子，鲤鱼也是泛滥成灾的物种之一。亚洲鲤鱼在澳洲没什么天敌，于是个个吃得膘肥膘肥的。澳洲政府为了抑制鲤鱼的繁殖，甚至每年花1500万投毒，效果甚微，基本没用，投什么毒呀，吃就完事了，清蒸、水煮、
糖醋，哪个不是完美解决办法？真是暴殄天物。还有小龙虾，土澳环头疼，蒜香、麻辣、爆炒、红烧，光听住就流口水。别的不说什么，毕竟是外来物种，可就连土澳自己的国宝袋鼠都有泛滥的趋势了。每年在澳洲的公路上都有被车撞死的澳洲袋鼠，可见袋鼠真的是太多了，导致后来政府开始呼吁吃袋鼠肉，许多袋鼠肋排都用作于狗狗的粮食。国宝都会成这样，你怕不是假的国宝？在澳洲政府的严格管控下，澳洲的绿蟹泛滥了，兔子泛滥了，鲤鱼泛滥了，小龙虾泛滥了，甚至连国宝袋鼠都泛滥了。我们不禁会想，这样的管控给生态带来了多少利，又带来了多少弊？好的是澳洲的环境和物种数量得到稳定的发展，坏的是这样人为管控的生态环境太过脆弱，随便一个外来物种都能带来巨大的影响与破坏。国内的吃货那叫一个羡慕呀，为什么这些事情不发生在国内？坚决维护生态平衡，青蟹、小龙虾什么的都不在话下。